19岁年，袁咏仪参选港姐，穿高叉泳装被曾志伟嘲讽史上最丑，简直是从头丑到脚趾头。大大咧咧的袁咏仪不予理会，一举斩获当年总冠军和最上镜小姐。1990年的香港娱乐圈，美女们通常以优雅端庄、柔情万种而著称，但袁咏仪却毫不墨守成规。在夺得冠军后不久，她就大胆地剪去了长发，换上了利落的短发。她既不擅长装出甜美的形象，也不喜欢化浓妆。她性格倔强，不愿意顺从，被认为是业界的异类。她曾公开批评王晶，得罪了成龙，因此很快就有了脾气暴躁的名声，在圈内广为传播。甚至吴君如在第一次见到她时都有冲动，想要扇她一巴掌。港姐冠军的热度刚过，袁咏仪便遭到了一段时间的雪藏。然而次年，导演柯受良看中了她，邀请她与梁朝伟、张学友合作拍摄处女作《阿飞与阿基》。袁咏仪天生具有镜头感，即便被雪藏也无法阻挡她事业的顺风顺水。她凭借出色的表现赢得了香港金像奖最佳新人奖，并在接下来的两年里拍摄了《新不了情》和《金枝玉叶》等影片。24岁的袁咏仪成为史上最年轻的影后，她在3年内连续获得3座奖杯的记录至今无人能破。然而随着她的名气越来越大，她的感情生活也被曝光，袁咏仪与富豪罗兆辉的恋情备受瞩目。而与此同时，处于低迷期的张智霖也成为了她的关注对象，两人在拍摄《边城浪子》期间结缘，展开了一段女强男弱的感情。1994年，他们公开了恋情之后，张智霖的事业迎来了上升期，他首次在《射雕英雄传》中担任男主角。尽管与袁咏仪的爱情长跑达9年之久，但两人最终在美国举办了一场极其简约的婚礼。在结婚之前，张智霖曾多次遭到罗兆辉的电话羞辱，暗示他只是接盘侠。然而张智霖深感遗憾，认为如果能早些认识袁咏仪，或许就能更好地保护她，免受伤害。11岁为什么不敢啊？你不答应你，或者是你拒绝我的，没问题啊。第二天就可以去认识另外一个，但那个时候就是那个心态。原来如此，我就是其中一个。应该那个时候是你应该是勇敢提出你的想法嘛。梁小冰参加港姐选美比赛时出了个小插曲，当时她身着泳装，在表演抛帽子的动作时不慎没接住，导致帽子掉落在地，全场一片死寂，所有人都在紧张地注视着她下一步的举动。经过短暂的犹豫，梁小冰毫不慌张地坐在地上，微笑着面对观众，还做了一个手托香腮的动作，机智的圆场，台下顿时响起了热烈的掌声。这一幕可谓选美史上急中生智的典范，这也展现了梁小冰出色的应变能力，可见她的机智非同凡响。1990年，选美改变了梁小冰的命运。在出道前，她是一名舞蹈演员，因为甜美灵动的外表而被夏士莲洗护公司选中，拍摄了电视广告。由于天生具备演员的潜质，梁小冰决定参加选美比赛。此前在电视上看到了励志夺冠、楚楚动人的模特，深受感染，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递交香港小姐报名后，梁小冰因为身材瘦弱矮小，只穿了后台所有型号的泳装，都太大了。工作人员无奈之下，只好匆匆跑出去，最终为她买了一套儿童型号的泳衣。尽管如此，梁小冰最终成功杀进了18强，与天生丽质的袁咏仪成为了竞争对手。在一众长腿女神中，梁小冰显得格格不入，但正是因为在抛帽子时的失误完美的救场，赢得了评审周润发和朱玲玲的赏识。他们称赞她具有一定的演戏天赋，立即为梁小冰打出了最高分。有了大咖的支持，原本排在名次5强之外的梁小冰最终荣获了季军。15号梁小冰小姐，恭喜你，梁小冰小姐。梁小姐今年芳龄20岁，身高5尺3寸半，她是一位芭蕾舞的学。回顾梁小冰当年的代表作，确实如周润发所说，她具备相当的天赋，那双杏眼既甜美又妖娆，她圆润微尖的脸庞十分适合古装造型。就以《鹿鼎记》中的阿珂一角为例，观众对她的赞誉甚至超过了李嘉欣。在周星驰版的《鹿鼎记》中，梁小冰塑造的阿珂形象更加富有个人魅力，而李嘉欣则更像是一个花瓶。她曾是业界公认的劳模，为 TVB 工作了8年，出演了近30部剧集，几乎都是女主角。她与当时最红的小生郑伊健和古天乐合作无数，展现出了她的演技多样性，既能演绎娇俏少女，又能胜任皇后太后的角色。然而
长时间的工作压力让本就体弱的梁小冰感到崩溃。由于古装戏需要频繁戴头套，她天生的秀发曾一度大量脱落，成为一段时间的困扰。我二八收工，即系凌晨四点钟啦。咁啊，第二日国外景咧就要五点半，因为女仔嘅古装就要早男仔半个钟，男仔六点，我就五点半。咁得翻个半钟咧，我就选择唔翻屋企。咁我就喺个化妆间落咗妆，擦完牙，跟住冲个凉。咁啊，得翻半个钟啦。咁你嚟咁样恰一恰啦。咁跟住又第二日啦。咁直到1998年之后，梁小冰开始逐渐选择退出演艺圈。她的告别作品，相信在座的大多数人都曾观看过，那就是台湾拍摄的40集电视剧《梁山伯与祝英台》。而梁小冰的现任丈夫陈家辉在剧中饰演马文才一角，两人的感情经受了时间的考验，持续了几十年至今始终如一。如今网络上涌现了大量流水线的网红面孔，审美疲劳成了普遍现象。在这样的时候，回顾当年那些默默美好惊艳时光的女神也成为一种享受。原来素有古装美人之称的梁小冰也会自卑，她没有袁咏仪那般修长的身材，就连身上的蓝色泳衣都是儿童款。1990年的港姐选美现场，20岁的梁小冰身材娇小玲珑，是众多佳丽中最矮小的一位，身高只有1.62米，体重只有80斤，几乎全身瘦弱到皮包骨。她的舞伴甚至可以轻松地将她举过头顶。最让她自卑的是，所有的晚礼服都不合适穿，举办方只好连夜为她定制了一套小号泳衣。这一年的香港小姐选美比赛格外热闹，18位候选佳丽个个年轻漂亮，而且学识内涵也不差。尽管最终的冠亚军被袁咏仪和梁小冰夺得，但最初备受看好的却是廖小心和冯颂仪。今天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这届18强佳丽的颜值如何。一号佳丽是谭佩珊，24岁，香港小姐比赛第6名。二号佳丽是唐建平，23岁。三号佳丽是李秀妹，21岁，曾获得香港小姐比赛第8名。四号佳丽是翁杏兰，23岁，曾是伊利诺州的青春小姐冠军。五号佳丽是姚康丽，23岁，身材火辣且丰满。六号佳丽是黄静怡，22岁。七号佳丽是廖小心，23岁，职业是摄影模特，尽管人气颇高但未能进入总决赛。八号佳丽是王美仪，21岁，拥有独特的丹凤眼。九号佳丽是李洁玉，24岁。十号佳丽是黄瑞平，23岁。十一号佳丽是袁咏仪，22岁，是本届香港小姐总冠军兼最上镜小姐。十二号佳丽是郭启薇，24岁，曾获得香港小姐比赛第7名。十三号佳丽是梁晶莹，22岁。十四号佳丽是张燕姬，23岁。十五号佳丽是梁小冰，20岁。认为亚姐不够代表性才选择参加港姐，是本届香港小姐季军。十六号佳丽是冯颂仪，22岁，曲线玲珑让人心动不已。十七号佳丽是张伟欣，22岁，谈吐得体，在准决赛中排名第1，是本届香港小姐比赛第5名。十八号佳丽是妙雪莉，22岁。袁咏仪夺得冠军几乎没有压力，她出道5年时间就获得了金像奖最佳女主，这项纪录至今无人能破，是娱乐圈发展最为顺利的港姐之一。最后她和张智霖爱情长跑8年，在美国低调完婚。至于翁杏兰获得亚军的原因，许多人都好奇她参赛时人缘极佳，婚后待人亲切诚恳，在美国读书期间因成绩优异被选为交换生来到香港进修，是本届为数不多的高素质人才之一。尽管出道后拍摄了几部戏但并没有取得太大热度，最终选择返回美国完成学业。接下来说说季军梁小冰，她并非标准美女，甚至有些塌鼻子，但却拥有独特的魅力。她在古装剧中的形象让人着迷，虽然事业发展不及袁咏仪，但在影视剧中留下了不少经典角色。看完整场选美不禁感慨，当年的港姐们真是太美了，在没有整容和磨皮的年代，她们的美丽是如此清新自然，